我们的自愈能力。有研究发现，要如何让我们的免疫系统足够强大呢？除了足够的休息、适度的运动、平稳的情绪，还要摄取免疫系统所需要的纯净均衡的营养。而营养免疫学就是研究这3大免疫系统所需要的微量营养，所以提升免疫系统就能够做到自愈，而药物只能做到治疗。当紧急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使用药物，能快速的来控制病情和缓解病情的症状。但是没有免疫系统，单靠药物是不能起到任何的作用的。药物和营养是相辅相成的，所以那我们从今天开始专注照顾好我们的免疫军队吧。如果想了解如何从日常饮食中摄取到免疫系统所需要的这些营养，或者是您有任何健康问题想要询问的，欢迎私聊我。那记得关注、点赞并分享。